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妍。这2天我女儿感冒了，一直咳嗽，然后天气太冷了，然后老往医院跑也不是太好。小孩一感冒，做妈妈的都是特别心急的。然后我们自己买了一个雾化器，在医院拿点药，自己在家雾化，看看这个效果是怎么样的，然后看好不好用。子怡开始雾化了。这是一个充电器，这是一个雾化器，还有管子，这个管子就不用了。来，这头应该是插电。小鱼，好。这2个是在医院拿好的药，然后就是自己在家雾化用的。现在把它给打开。啥？这能把它敲烂吗？一下子就断了，这个按钮一按它就开了。这是干嘛的？雾化了啊，雾化都好了，不磕了啊，真乖呀，子怡。哦，来。还玩嘞自己。哟，这么乖子怡。你自己拿着雾化吧，来，给你手，你自己拿着，自己拿着，对。哎呀。这小孩还太小，我们之前一般都是等他睡着了雾化的，它效果会更好点。然后现在哄他吧，把他哄睡再雾化。他醒着，他自己不太配合。来，妈妈哄你睡觉了。睡吧，睡吧，亲爱的宝宝。花了半个小时，终于把他给哄睡了。我每次哄他睡觉特别困难。现在开始雾化吧。差不多可以了，这烟少了，里面的药也没了。大概10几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也不知道宝宝到底是睡着雾化好还是醒了雾化好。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下方评论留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给我关注哦，再见。